Hello， 大家好，我是蓝星云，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首先来自我介绍一下，我是一名临床的医生，目前就职于国内的一家3甲医院，是一名临床的主治医师。我开通这个频道的目的就是想在业余时间尽可能多的为大家录制一些临床的科普视频，让大家尽可能多的了解一些基本的医学知识。如果大家对我的频道感兴趣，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如果有任何想听的内容的话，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对我留言，我将尽可能的满足大家的需求。好的，回到今天的主题，睡觉打呼噜千万要当心。其实人的一生有1/3的时间都是在睡眠中度过的，只有了好的睡眠，我们才有好的身体。那么打呼噜呢，其实是一种非常普遍的一个睡眠现象，很多人都认为呼噜打得越响，觉可能睡的是真香。其实是这样的吗？其实并不是。打呼噜呢其实是人类健康的一个大敌。目前呢，打呼噜已经被世界卫生组织公认为是人类健康的10大杀手之一。那么如果你有睡觉打呼噜，如果你在睡眠中反复的出现一个呼吸暂停这种情况，要当心得了这个病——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这个名字真的很长啊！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这个名称很难记它很长，我们可以把它简化一下，我们只要记住它的英文首字母就可以了。它的英文简称是 OSAHS， 我们简称它为 OSAS。 那到底什么是 OSAS 呢？那么 OSAS 的患者呢，会在睡眠中反复的发生呼吸暂停。那么这种情况呢，每晚可以发生数十次甚至数百次。那么每次他呼吸暂停的时间持续到数秒到数分钟不等。那么长期这样的情况下去，可以使患者的身体长期处于一个缺氧的状态，他的血氧的饱和度是明显的降低的。很多人都认为打呼噜真的是很常见啊，10个人里有7、8个人都在打呼噜，也并没有什么事情啊。但是如果你真的患有这种疾病的话，就不可以放任它不管。我们来说说它的短期危害。它短期危害主要就有头痛、头晕、疲倦感，白天会出现嗜睡的现象，注意力不集中，还有记忆力降低这种情况。好吧，如果我说的这些你都觉得无关痛痒，但是我要说高血压、冠心病、糖尿病都和它有关系呢？是的，它的长期的危害就是因为我们机体呢一直在处于一个慢性缺氧的状态，它将会严重影响到我们心脏和大脑的功能，大大提高了我们发生高血压、冠心病，还有脑中风，还有糖尿病等一系列慢性疾病的发生风险。什么人容易患 OSAS 这个疾病呢？主要要记住2点的内容。第一个就是肥胖。那么 OSAS 的风险呢，和体重指数是一个成密切相关的一个状态。我们在一个大型的临床研究中发现，体重增加10%，那么我们 OSAS 的风险将会增加6倍。再一个就是颅面和上气道异常的这种患者，比方说上颌或者下颌短小，颅面基底部比较宽，或者是有扁桃体或者气象体肥大，这种情况都会影响到气道气流的一个通畅性，从而引起 OSAS 的一个发生。那么我们该怎么诊断 OSAS 呢？那么诊断 OSAS 唯一的方法就是进行一个检测，我们称之为多导睡眠监测。那么一般的大型的4甲医院现在都配备有呼吸睡眠中心。我们在这个睡眠中心呢，需要做的就是连上各种导线，然后在这个睡眠中心安静的睡一晚。那么这个设备会准确的分析您睡眠的情况，以及睡眠中到底发生了多少次的一个呼吸暂停。好的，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如果您喜欢我的频道，欢迎订阅转发。如果有任何的问题，请于评论区留言。拜拜。